现在冷气开在5，然后打在 N 档，然后准备再做一次测试，熄火测试，看它声音会不会再跑出来。这样子冷气保持在5，吹了30秒之后，我再把车子熄火，看它那个声音会不会跑出来。车子熄火。好，这个声音又跑出来了。